到十二点五十，就看到宝鸡开起来了，就冲动我们的船开起来了。我们自己船怎么可能翻掉？冲一下就把我们顶翻掉了。我应该烧陆船蛇形巨舰逃逸，于 CP 幺洞五幺土船首迂回航行，在高速追逐状态下，船身多次接触，同人在高度专注维持平衡及准备强靠跟减状态下，至该名负责收证同人未及拿取收证器材进行收证。我们也不想到他冲过来，他们抵挡我们的船，我们也不知道。回到大陆接受当地媒体采访，生还渔民还原事发经过。当天的经过，十二点多我们就开车出去，到十二点五十就看到宝鸡开起来了，就冲动我们的船开起来了。我们自己船怎么可能翻掉？要开几张万一转不翻不掉，要撞回才会翻掉了啊！冲一下把我们顶翻掉了，我们就钻到水里面逃出来。渔民说，当时什么事都没做，台湾海巡人员就直接开过来，四个人落水，只有两个人上岸，哽咽落泪，只说平安回家就好。针对指控，金门地检署做出回应。那目前这两个人的部分都已经调查完毕，然后这两个人也都表示说对海巡队的执法程序并没有意见。检方澄清整个过程这两人都没有任何意见，但事情经过完全无法搜证，被质疑掩盖真相。海巡表示，当下只有四名海巡人员，由于巡防舰没有配备监视系统，追逐过程中剧烈晃动，很难维持平衡，才会导致没有搜证，但也强调不影响事件真相的始末，只是海巡的声明还提到这点。我应该烧陆船蛇形巨舰逃逸，于 CP 幺洞五幺艇船首迂回航行，在高速追逐状态下，船身多次接触。但事发当下，海巡就提到对方蛇形巨舰追缉过程不慎落海，只字未提两船有接触到，更让人怀疑为何第一时间不说清楚。海巡署那边来做回应。面对询问，海基会经贸处长和海巡署副署长都不愿多做回应。不过事发经过到底是怎么回事，各界都想知道答案。TVBS 新闻综合报道。